中國女留學生過年期間喺洛杉磯慘遭虐殺。洛杉磯縣高級法院法官星期一下令，嫌疑人 Jackmin Terry 不得保釋，直至審判。受害女生名為 Megan Zhang，又名 Emily King， 就讀於南加州藝術學院。King 原定喺今年畢業。2月4號，佢嘅室友喺兩人合住嘅公寓發現佢嘅屍體。法醫報告顯示 ，King 身上有多處受傷，包括頸部嘅割傷同頭部嘅鈍器傷。警方喺調查過程中發現，事發前一日，有人睇到佢嘅屋企曾經有一名男性到訪，即係嫌疑人 Terry。監控顯示，佢被發現死亡嘅當日下晝，Terry 通過佢2樓嘅臥室窗戶離開。根據檢方呈交嘅證據，King 與 Terry 曾經有過戀愛關係。Terry 於2月16號被逮捕。初步聽證會定於12月11號舉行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